来看一下咱们兰蔻 A+， 一款中型 SUV 啊，指导价从22.99万到30.99万，一共的话有非常多的配置啊，有2驱，有4驱，有 1.5T， 有 2.0T， 还有5座，有7座，哎呀，非常多的配置供大家选择的。这款车型啊，也是我觉得有一种放大版昂科 S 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啊 ，Plus 嘛，对吧？没，就是大嘛，对吧？大家都知道嘛 ，Plus 就是大的意思嘛，是不是？然后前脸的话，咱们采用了一个主动闭合式的一个前格栅哦，它是在我们发动机冷车的时候啊，你刚刚点火的时候，它就会主动关闭我们的一个格栅，让咱们发动机迅速升温到达一个最佳的工作状态。然后当它需要散热的时候，它就会主动打开我们的一个前格栅，让它达到一个散热的效果啊，让咱们发动机的话一直都处于一个最佳的工作状态，是不是？而且你刚刚开始起步的时候，都可以更快的进入到咱们的一个最佳的一个温度，是不是？因为发动机它都会有它最佳工作的一个温度的。然后这边灯光的话也是全系给它标配 LED 的一个自动大灯啊，这个灯光造型的话非常漂亮，对不对？咱们的这个日间行车灯的话是设计在大灯下边的，与咱们的这个镀铬饰条的话是相连接了啊，可以拉伸我们整个车身的一个视觉的宽度，是不是？而且可以看到咱们引擎盖上面的话也是有很多的金线啊，看起来真的非常的有力量，非常的运动，是不是？整车的话是4米845的一个车长啊，4米845的一个车长，2米833的一个轴距啊。看一下咱们的一个前排啊，前排的话可以看到咱们是一个棕色的内饰，对不对？但是它是一个双拼的，它是棕色与黑色相拼的一个内饰。如果说它是黑色的座椅的话，咱们这顶衬它就是米色的，就是反正就是不会说它是全黑色那么沉闷，是不是？三幅的一个多功能方向盘，带有换挡拨片的，咱们想体验手动模式的时候可以使用到这个换挡拨片的啊，全系标配。咱们无钥匙进入，一键启动，然后三幅的多功能方向盘，带有定速巡航，带语音唤醒，带有换挡拨片，还带咱们的1T2按键式的电子档杆，带9AT 的一个变速箱，还带有咱们的安吉星每年赠送100G 流量，可以在线听歌在线导航，包括咱们的一个安吉星远程启动的话也是给大家配有的啊，也是给大家配有的。像别克的互联功能的话一直都是做得比较好的，它的这个中控的话也是有一个往驾驶座18度的偏移，可以帮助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啊，可以更好的接收到它上面的一些信息，对不对？提升我们行车的一个安全，包括咱们抬头显示，是不是流媒体后视镜、360全景影像啊，这些配置都是有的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咱们的一个配置。再给大家看一下咱们的一个后排啊。